哗，这怎么踩呢？直接踩吗？哦，它跟个藤蔓一样，给它底子敲了就行了。这个灵魂豆芽是吃的，它是个吃的。哎呦我靠！你们别搁这聚一堆的搁这蹲着我，你等我有炮了炸死你！我一炮给你们炸的那直接嗷叫。然后我的键盘的意见啊，好像出了点问题，不太灵了，就要换码键盘了。我勒个骚操！我靠！哦，还好，我有火焰保护啊，兄弟们！哇，无敌啊！不是哥们儿，岩浆池怎么了？你说岩浆池怎么了？不是哥们儿，我在岩浆池里面硬撑了这么多秒，都一点事儿没有，好吧？无敌啊！这都得多亏了啊，咱们啊有一个火焰保护4啊。哎呦，你干嘛？还掉个胡萝卜，还知道孝敬我一下。那来都来了，那接下来咱们要不找个猪人，或者找个地狱堡垒收集点材料呗，对不对？收集点珍珠啊，或者是说，对吧？去弄点烈焰棒啊，都是。